大家下午好，我是沈宏毅医生。那我们今天下午的讲座焦点是注重良性前列腺增生治疗选择。良性前列腺增生症呢，其实是中老年男性泌尿系统最普遍的病症之一，多种因素导致尿道症状，这些症状包括尿流细小、余尿的感觉、尿急的感觉、频尿和夜尿等等。那要了解前列腺病状的发生，当然也要了解它的病理生理学。当前列腺开始增生，它就会压迫尿道，所以这导致膀胱里面有一些余尿。那膀胱肌肉呢也会加紧的它的伸缩的次数，导致病人感觉到有尿急的反应，这就是膀胱滑肌的反应。那治疗法主要就是要针对这些病症和它的病理根治。大家看过了这个图表，这个图表列出前列腺增生的并发症，包括急性和慢性尿储存，就是排尿排不出，尿道发炎和膀胱结石，就是有血尿和尿痛的感觉。慢性尿储存呢，有时候的感觉就是排尿排不完，膀胱滑肌的功能丧失，也是会造成排尿排不完的感觉。那当然最担心的就是这些问题造成肾衰竭和上尿路积水，因为在严重的情况下，这些病人可能需要洗肾。那治疗选择有好几方面，要去除病患之苦，制止并发症的发生，病人有三大选择，这包括生活方式调整、医药药物治疗，还有手术治疗。在选择治疗前，需要先评估病情的严重性。我们把病情分为四大等级，一二三四。那在第一等级没有明显阻塞现象，或者是没有明显或严重的症状的情况，简单的生活方式调整可以帮助化解一些症状。如果有明显或严重的症状，不过没有明显的阻塞现象，那这些病人需要生活上的方式调整，并加上药物治疗。如果有明显的阻塞现象，或者是有明显的并发症，病患者应该考虑手术治疗。那什么是生活方式调整呢？这包括三个重点：睡前两个小时避免喝水，如果需要吃一些药的话，就加上一点水，不过不要大杯的喝。少喝茶、咖啡、啤酒、汽水、含咖啡因的饮料，因为这些饮料都会刺激膀胱增加尿液的尿流，所以恶化这个病症。睡觉前可能要考虑排尿两次，这样能减低尿膀胱里面的余尿，减低夜尿的次数。如果生活方式调整不足以减轻排尿的问题，那我们就必须考虑药物治疗。药物治疗有好多种，我列出最普遍的五种单一疗法。这些药物的效用会针对排尿系统的不同部分，造成了尿流比较顺畅。有时候我们用这个单一疗法还不足够，就需要组合治疗，运用至少两种这些
五个列出的药物的其中两种合并来治疗。最普遍运用的是头首两种，就是 Alpha-1 受体阻带剂还有 5-alpha 还原酶抑制剂。它的药物功能很简单的就是一种药物功能 5-alpha 还酶抑制剂是使前列腺的体积萎缩，那 Alpha-1 受体阻带剂呢则造成膀胱颈的滑肌松懈。这两种药物可以帮助拓宽尿道，使你的尿流通畅无阻。不过在药物治疗之前需要一些简单的警告，我们很重要的需要排除前列腺癌的可能性，我们也需要确定没有前列腺增生的并发症，还有病人需要明白前列腺可能产生的副作用影响和它的影响幅度。最普遍的副作用就是体位性低血压，就是你在躺着忽然间坐起来或站立起来感觉到有点头晕有些病人也会感觉到有反射精的问题。另外一些病人和病患者可能有感觉到性欲减退。那如果药物没有效或者是病患者感觉到有副作用，那怎么办呢？那接下来就要考虑手术治疗。前列腺手术治疗法有起来是不计其数因为仪器科技和材料科学发展迅速，而病人的要求和期待都转变了，所以手术技术也随着改变。那手术分类有好几种，包括切除术、摘除术、气化术，就是把细胞里面的液体变成气态消融术和支架注入术，会进经尿道前列腺电切术，就是说把前列腺里面一片一片切出来这是现代金标准的疗法，目前临床上是最为普遍的治疗。在这个手术过程呢，电切镜是经过尿道将前列腺增生的那部分切除扩大尿道，我们利用现代双极的电流仪器，切割时同时通过电流热灼止血。这种手术适合中度或高度前列腺增生、急性或慢性尿储存的病患者。这个手术呢是需要全身麻醉或腰部麻醉，住院平均是大概三天左右。五年的手术再治疗率是大概在6%左右。那这手术也带有4%或更低的流血量和尿道发炎几率。反射精的机会是比较高，大概有70%左右。当然这手术后呢它的效果是相当不错。这两幅图片显示前列腺切除手术前后的那个排尿速度。手术前尿流像马路阻塞一样水泄不通，而手术后就像快速公路一样顺畅无阻。接下来要讨论的就是滤激光气化术。那这个技术是用绿色激光，那这绿色激光是只被前列腺组织选择性的吸收，它的能量全部都传递给组织，造成有效和迅速的气化，就是把它的液体变成气态，经过尿道呢
环形气化前列腺一周，就会留下和 TURP 就是电切术类似的腔道。那这个绿色激光的穿透深度很浅，大概有 0.8 毫米，气化时间就会比 TURP 切除术比较长。那它适合用于流血风险高的病人，或者是那些不能停止通血药物或停血药物的病人。它适合中度或高度前列腺增生、急性或慢性尿储存的病患者。这个手术需要全身或腰部麻醉，住院是大概是差不多一两天，就少一天。五年的手术再治疗率是稍微高一点点，大概 7.88%， 不过它有极低的流血并发症，所以非常安全。反射精的几率是大概也是有70%。这个短片是让大家看一下这个绿色激光气化技术手术的过程。它可以替造一个大的腔道，造成那个尿流呢通畅无阻。接下来就是讨论这个热疗消融手术。这个是一个比较新的手术治疗法，是用微创手术，效果媲美传统手术方式。它经过尿道把水蒸气送到前列腺细胞组织中，在每9秒的疗程过中，将前列腺组织的温度提升到大约70度左右，导致细胞组织瞬间死亡，消融增生的部分。这个手术是一种日间手术，手术便捷微创，只需要局部麻醉和一些手术镇定的药物。手术时间很短，大概15分钟左右，恢复的快，安全性高。五年手术再治疗法再治疗率大概 4.48%， 复发率最低。不过这个低复发率是适合中度前列腺增生。反射精的几率呢会较低，它能帮助病患者保留性功能。接下来这个短片清楚地描述这个消融术的手术过程。我们通过膀胱镜注射那个水蒸气，在9秒内，那个注射的区域就会造成那个体温增加，让细胞瞬间死亡，使尿道逐渐的扩大。第四个手术技术是前列腺支架植入术，这个也是一种相当新的微创手术。我们通过尿道在前列腺内植入支架，将前列腺增大的两侧叶锚定在前列腺薄膜上，达到拓宽尿道、解除梗阻的效果，恢复顺畅的尿流。最重要注意的就是这个手术需要用永久性的植入物。这也是一种日间手术，需要局部麻醉和手术镇定。那手术时间是比消融术比较长一点，不过还是很短，大概20分钟到30分钟左右。恢复时间快，安全性非常高。五年的手术再治疗率是大概是 3.68%， 所以复发的机会比较高一点。它也只适合中度前列腺增生的病患者。反射精的几率较低，也能保留性功能。这个短片让大家看得清楚这个手术的过程。通过膀胱镜，我们会
锚定这个前列腺的测验，它的技术有一点像用一个钉书机一样，把那个测验钉住，把尿道扩大。那有这么多手术治疗法，怎么选呢？这个图片显示不同的手术疗法和它们的特点和局限。图表看起来很复杂。简单的说，如果你有中度增生，并非常注重反射精的可能发生的并发症，那你应该考虑热疗消融术，或者是支架植入术，就是第三和第四种手术。如果你不能停止你的通血药物，或者需要最低流血量的疗法，那你应该考虑激光气化术，那就是第二种手术。如果你排尿排不出，有高等级增生，还有许多前列腺并发症，包括膀胱结石，那你应该考虑双极电切术解决你的前列腺增生的问题。我们当然是希望手术后呢，一打开那个尿道，尿流就通畅无阻。在我的总结就是，前列腺增生尿道安全的医治，及早寻医能减低并减少严重后发症的几率。第一线治疗法是生活方式调整和药物治疗。如果药物治疗无效，或者是有严重的副作用，那就是说你需要手术治疗。金标准疗法还是经尿道前列腺电切手术。新的微创手术疗法效果看起来相当良好，局部麻醉和手术镇定和日间手术让更多病人可以接受，它也会降低治疗后的反射精并发症，不过它们都不适合高度前列腺增生和那些有急性和慢性尿储存的病患者，它也不适合不能停止通血药物和怀疑有前列腺癌的病人。泌尿科外科医生能帮助你分析你的病情，并制定合适的治疗方案。谢谢大家的聆听和收看。如果你还有疑问，我很乐意的进一步解答。你也可以到我们的英格医院诊所进一步的咨询。谢谢。